可以看到这台天籁倒车的时候轻踩刹车，左轮这里发出异响声。现在我们就拆掉轮胎，检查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现在把轮胎拆掉了，现在我们再轻轻踩刹车，大家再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刚才可以听到，只有当倒车的时候轻踩刹车才会发出这种声音，前进的时候就没有。所以这个声音是因为刹车片与刹车盘之间轻微摩擦产生的。现在我们就拆掉刹车片看一下，这个是刹车分泵，上面一个螺丝，下面一个螺丝，只要拆下面这个螺丝就可以了，刹车分泵就可以提上来。这两块是刹车片。像发出这种声音，可能有3种原因引起的。第一个，刹车片的材质本身引起的；第二个，可能是刹车片上面有沙子，沙子与刹车盘摩擦发出来的声音；第三个是刹车片的肉体快磨损完后，它的厚度低于刹车片上面这个铁片时，铁片与刹车盘摩擦也会发出这种声音。这个是刹车片的肉体，可以看到刹车片的肉体高于这个铁片，所以不是铁片与刹车盘摩擦发出的声音。现在我们就用砂纸打磨一下这个刹车片的肉体。接下来我们把刹车片这个槽里面的碎屑清理掉。现在我们装好刹车片，现在刹车片装好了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刚才打磨清理刹车片之后，这个声音就消失了。刹车片上面有一个调铁片，这个铁片就是报警装置，一旦刹车片的厚度低于这个铁片，就会发出这种声音。所以我们这个时候一定要更换刹车片。请关注我小熊说车，带你了解更多用车常识。